真的在干啥？我小时候想养只老虎，那样好威风哦。现在长大了，愿望实现了。华哥，你眼睛咋子了？我不想戒烟，跟凤妹儿犟了两句。华哥，作为幸福村的男人，友情地提示你一下，有些事情呢，千万不要犟嘴。表面服从，内心悄悄的反抗就行了噻。哦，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我非常的看好你。见面开好，公鸡。哎，公鸡，你跑来干啥子？你怎么新手表了？哦哟，眼睛还尖嘞啊！昨天买的。你咋个自己都买来了？哎，我咋不能自己买呢？我给你买了个表，还要给你亲自汇报啊？你不是喊我给你买手表的吗？我好久喊你给我买表哦。你那天明明说的，你说你的手表烂了，你说手机没的手表好用。我是说过这个话，哎，所以说我就换个新表噻。哎，凤姐，我们先捋一下哈。你那天明明暗示喊我给你买的嘛。那我好久暗示过你哦。哎，铁公鸡，我咋个觉得最近你怪咋咋的呢？你自己个人买的手表不算，这个手表你必须拿到去。我不得要哦。哎，拿去之后哪个要你哟？大爷，你拿开！你不拿到我就死定了。亲姐姐。姐姐，你去家里看，没来过。亲姐姐，哎呀，亲姐姐。哎，你跑来啥子？哎，你不要这样子喊哈，我周身起鸡皮子，哪个是鸡？哎，鸡噻。哎呀，所以说那天我去给买双鞋子的，就那种带勾勾的，世界名牌，没买到。我买了比那个更巴适的。啥东西哦？金金金金，有个啥子？咦，看来这个烂种子也是顶到食堂那个位置了。姐姐，说句实在话，每次你出去给珊珊跑业务，啥日晒雨淋，这人我们看我们都心痛你呀。但是有了这个之后啊，那就不一样了，你再也不用怕阳光，再也不怕脸上长肿肿。哎呀，真是啥子？对得起你这张脸。哎呀，你那个脸上的皮肤就跟那个珊珊的这个瓜果一样。又白又滑。哎呀，打字打字，你说的啥子带勾勾的孩子我不得要，这个啥子护肤品我一样的不得要，拿去走。哎，凤姐，拿到。
不要，不拿到我呀！不拿到了。哎呀，丸子，你们来了，大哥来得正好，把我好生劝下中军儿。中军，这样子呢，天水人就不在了嘞。啊，中军来过，他来过，哦，又走了。啊，对了，你们是不是问那个303木子高的事？就是，凤姐，我们两个人屋头啊，那个房子的墙都掉下来了，我们想重新刷一次，心想就想用你们303木子高，安全、放心又健康一些。但是如果装修公司没有这个牌子咋办？哦，这个你们放心，现在装修房子啊，你们可以自己选辅材，你就说我要指定用303木子高。这个样子啊，哎，那真的太好了。哦，这样子嘛，反正这方面我有熟人，我找个人来就给你们安排了，还可以打折。真的呀？哎呀，太好了。凤姐，其实我们也是那个意思，今天你帮了我们那么大的忙，改天我们两个请你吃大餐哈。哪儿存在嘛，你我姐妹合，相互帮助是应该的噻。啊，凤姐，新买的表啊？哦，哎呀，手表烂了，刚刚换了一个。应该就是公鸡送他的那块了。好漂亮啊！哎，凤姐，真是越来越舍得了。这个可贵吧？不贵，我买的香烟盒，便宜。还嫌你轻了嗦，这是在说给我听的。放心，不便宜。还有这些钻石在那儿闪闪发光的，一看就是高端大气上档次，起码都要上千。我觉得呢，我就买的香烟盒，买的碗的带去耍。太要不得了，不喜欢你就不要收拾，收了现在又在我面前阴一句阳一句的，啥子意思嘛？哎，兄弟。我咋觉得你矮了一头啊？哦，哎呀，那儿嘛，这边在303跑一路，脚都走红了，所以今天就换了一双冰冻鞋，所以说话就降下来了。对啊，凤姐，你今天还是穿的白哥哥的名牌啊？这肯定就是中中买的那双。还是舒服？觉得嘞，还有点硬，死脚。这是啥意思？他还不满意呀、啊？不会吧，这肯定因为是新鞋，你多穿两天就好了，而且这个鞋底是有气垫了，穿上可以跳高。哎呀，所以啊，你们千万不要迷信啥子名牌呀、啊，啥子穿过这个就跳得高啊这些。哦，那这样子说，我们爬过穿了这个鞋子可以参加奥运会啊？何人呢？说穿了这个就是一个不给脚底住的孩子，没得那么凶。哎，有啥话你就明说，你这怪声怪气的真难听。我自己想要这个鞋，我也不舍得买了。你先查是吧？来，你先查跑给我，我自己要，我啥子就是。哎呀，手上有点权力就很得意了，说还当到面阴阳怪气的讽刺我。你那么有本事，那么了不起，你咋不去上天呢？哎，你们俩说些啥子？我咋个不懂呢？你来找吗？杨彩凤，我认识你那么久，我今天真的是第一次把你认清楚了。我跟你说，你那个啥子池塘的城堡犬，我也不想要了，我懒得受你那个窝囊气。就是，你那就是一个破食堂，又不是啥米其林餐厅，我嘎嘎不稀罕。走，哎，站住！哎，我是说这两天中间给铁公鸡在我面前神戳戳的，搞了半天，他们是想要食堂的城堡犬嗦。不然，你以为咋子嘞？你倒好，收了礼就转身不认人，你哪能这样啊？哦，你以为这个手表给孩子是他们送给我的啊？那要不然未必还是你自己买的吗？两个鬼名字，你给我出来，快来！你们两个咋在这儿嘞？哎，你咋没事呢？不是，你他没收拾。哎，这表咋那么眼熟嘞？咋回事？哎，我姐，老爷今天要杀我了！你，我这是走路。哎呦，老爷，你快点走！快，今天大家伙老娘逮到你，你
讲几天，不打死你！哎呦，不是说好了吗？真的是强得很，男的就不要打人嘛。哼，那你每天说过一句话吗？男子汉，四海为家。所以啊，你走到哪儿，老娘都要打到哪儿。你真痛！哎呦！你凭啥子？凭啥子？啥凭啥？啥凭啥？我说你凭啥子？你爸妈就只把这个穿的嘛？啊！我穿短裤出去，人家看了两个角嘛，不平均人家笑我的嘛？啊，这样啊！来，暂停试，换一条腿就行了啊！啊！来，我，哎呀！哎呀！小飞机还无视我的存在，把我当成空气。我已经好几天都睡不好觉了，咋个办？急，在线等。安迪，我有办法了，我想到办法了。大晚上的，你到哪儿去？四人之后，食堂就是我的了。凤姐，不要叫啦，凤姐要睡觉了。你是不是不听招呼？行不行？我把你弄烧鸡。越来越来劲儿了哈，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。我睡都睡不着，走吧，来，去我中间屋里穿点，啊，你让凤姐好好生生睡下觉。凤姐要是把觉睡好了，哎，我要是把厨房承包到了，我给你保证，以后厨房头的剩菜剩饭，全部都是你的。走走走，去我中间屋里穿两点。不，哎呀，小飞机，小飞机，我不是来偷鸡的，我是把你拿回去养两天。放过来。哎，铁公鸡，咱哪儿铁公鸡啊？啥来的？啥子？啥子给你？我先抢的嘞。啥子人抢的啊？我先来。你说我先来。我说铁公鸡再打了你，我老子现在跟你一起算。我说，我来。我跟你说，我打我的，哎，抓紧嘛！哎，
弄混头，他也偷来种子，种子！什么姐，抓的！你先去看清楚啊，那个鸡在他手上是他偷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鸡被他抓在哪里？小飞姐，我跟你说，你的鸡把凤姐影响到了，凤姐睡不着觉，我们是来替凤姐提神醒脑的，搞。小飞姐哈，我跟你说，你再不把你的鸡管好，我要弄得你那鸡飞狗跳。小飞姐，哎、董姐，哎，这是哪座的？你来，要不主持公道啊？他偷我鸡，偷我的种子，还说啥子要为了你提前行动，他们那是爪子嘛？哎，你们两个爪子。凤姐，这只鸡叫得你睡不着觉，我心里面好着急哟。哎，拿来，凤姐，哎，我跟你说嘛，你睡不着觉的时候，哎，我心好痛啊。亲姐姐，只有你睡好了，我才睡得好；只有你高兴了，我的亲姐姐，我才高兴。这个鸡是我逮到的，头功你要记给我哟。啥子是我想抢到的？我是记你所记哈，凤姐。啥是你哟？我的。哎，我的鸡，凤姐，我的种子，我够了。哎，中间铁公鸡，我跟你们说了好多道，哎，我不得因为你们这种不务正业，就把食堂的承包权拿给你们。你们两个要是继续这个样子下去，我马上把你们从候选人名单中除名。不是，妈阿了我的中鸡，你看都不说话了，到你们两个变成温鸡了，你们两个赔我的鸡。啥叫你闷了？哎，小飞姐，吃饭吃大米，说话讲道理哈。你来的时候看的是他偷的鸡嘛，那应该他赔噻。啥子跟我赔？你没偷哦？哎，反正你说的是鸡，你说鸡，想说你让小飞姐鸡，你给人家弄到了，你是该人家。啥子？你刚才说你想鸡头功呢？不是，应该这个头功应该鸡在小飞机头上。你是小飞机鸡头功？小飞机鸡，偷我的鸡！是洗脸的，来，牙膏在这儿。哎呀，你看你两个熊猫眼吊起，脑壳浆糊糊起，要得啥子？请个假，好好的补下瞌睡。哎呀，公司那么多事情，咋个请得到假嘛？还不是要怪铁公鸡跟中哥这两个胎生娃娃。哎，这爪子你们给是不是？喂。喂，你说话。哎呀，一天脑壳昏的，简直是昏头儿，瞌睡没睡好。拿车子爪子，那我就是，那我先走了。凤姐，我觉得我对不起，我好心办了坏事，我今天是真心诚意先给道歉的呀。凤姐，我更对不起你，我更对不起你，我更对不起你。哎呀，爪子，哎，你们两个话都串不成头，口吃了嗦，我原谅你们了。不，凤姐，听你这个语气就没消气。你没有真心诚意的原谅，凤姐，你要是不真心原谅我，我就不起来，我就永远不起来。哎，有没有演偶像剧？你们不要惦记姐，姐了哪里你们整吐血了？哎呀，烦了！哎呦！哎呀，你坚持，凤姐，你坚持。
怕怕怕！凤姐，大凤姐，哦，嫂子，是不是我们把凤姐整凶了？这样把凤姐弄痛了。凤姐，在我们通往食堂的康庄大道上，来了一场抢来的泥石流，怪了，就怪你，是路被堵死了。哎呀，有问题，我不想帮你了。我在看着你，我现在眼睛有点痛。如果见不妥，就是晴天霹雳。